中医说外邪治病，这个外邪呀有6种：风、寒、暑、湿、燥、火。在曹医生最初接触这种特殊咳嗽的时候啊，人们听的比较多的就是寒咳、热咳和燥咳。这3种咳嗽来自于6邪当中的寒、火、燥。关键是王先生的这类咳嗽啊，跟寒咳、热咳和燥咳啊都不相符，所以曹医生就怀疑是别的因素引起的。果然，曹恩祥医生在中医古籍中找到了它的名称——风咳。哎，那我们就糊涂了哈，说人受了寒、受了热咳嗽还是比较明白的。说因为风而咳嗽，那这风是什么呢？是风霜雨雪的那个风吗？那如果是的话，这嗓子眼里边怎么就有了风了呢？那有了风，为什么会发痒咳嗽呢？嗓子奇痒无比，就好像有个东西在那挠你似的，咳嗽难受之极，恨不得从楼上一头栽下去，就不想活了。中医诊断，原来风邪作怪。从风来认识，从风来治疗。洪涛信箱，嗓子里的风正在播出。尽管我们还搞不清楚风是什么，但曹医生已经认准了王先生的情况就是属于风咳，并马上着手进行治疗。从风来认识，从风来治疗，从疏风舒缓气道来考虑。你像那个苏叶，这个麻黄有一点治麻黄用的是，那不是用它发汗的，而是用它疏风的。还有些个疏风的那个牛蒡子，这个舒缓气道的有五味子，这个地龙，这都能舒缓气道。还有那用白芍的也能舒缓气道。甘草呢也可以起到这样的作用，所以这整个方子不利疏风，不利舒缓气道，这么2个主导思想。拿了曹医生开的药方，王先生开始每天认真的煎药喝药，他满心期待他的咳嗽就此能有所改善。但是，一连喝了3个星期的中药，似乎并没有感觉到什么变化。但是我心里也说这个，哟，这中医治病这么慢呢？吃朝鲜的那个方，就是20天了，20剂药了，这你说心里没有动心眼也动了，这药管用不管用？我也安慰他，我说这个病，这个我们治疗还是有一定的效果的，我也不敢说那么满。那么你经过治疗看看，我觉得你还是会慢慢有所改善的。反正那先生这样说了，那我又没别的办法，那西医那招就尽了。你叫西医再看就是那，到那种程度，他方用尽了，那就吃呗。王先生没有想到的是，从第20天过后，他突然感受到了魔术般的变化。20天以后，那个症状，各方面的症状，表现都比较突出。喘是1天轻1天，第2天早上起来以后，因为这个睡觉休息好了，说第2天早上起来以后，这精神也就好了，就是轻松的很，1天比1天轻松，1天比1天感觉好。2004年11月，喝了1个月的中药之后，王先生觉得自己完全变了一个人。又活过来了，就是那个什么，那个原来唱歌唱一句唱不下来，但是到那个时候，我觉得到元旦的时候就能上台要唱了。其实啊，这个风寒暑湿燥火里边的这个风啊，指的是和风具有相似特性的外邪。那风的特性是什么呢？是无形、流动、无孔不入、来去无定、变化无常。那中医啊，就把那些具有这种特征的疾病称为风症，而这个风咳就是其中的一种。王先生的咳嗽没有其他原因，往往是由于油烟、灰尘，还有冷空气、刺激性气味等等这样一些过敏源而爆发的。那中医认为无风不作痒，
这个风邪治病啊，就常常会出现痒，而说咳就咳，难以抑制；说不咳了，就又停止了。那像风一样，来无踪，去无影。所以啊，从中医的角度来讲，王先生的咳嗽是属于风邪造成的咳嗽。那像过敏性咳嗽，还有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其实啊，就属于中医里边的风咳。而中医对抗风邪啊，他用的方法不是要拦挡，而是要疏散。曹医生给王先生开的这个药啊，是一个综合的配伍，其中的这个制麻黄，中医认为有疏风定喘的功效。而这个苏叶在《本草正义》这本书上就讲了，说疏散肺壁、宣通肌表、泄风化邪最为敏捷。这意思就是说啊，这个苏叶疏散风邪的功能啊是非常明显的。那既然是因风而咳，那把侵入人体的这个风邪疏散出去，想来这咳嗽也就止住了。告别了咳嗽，王先生的烦恼解除了。现在的他又重新走回了校园，走回了他曾经健康快乐的生活。但是从得了那病以后啊，就早上就很少运动了，不运动气儿还喘不匀呢，结果是就很长时间没出来。现在这病看好了，这个身体状况啊，就是恢复到以前了，是又可以出来活动了。